说你个二百五，你要把苹果带沟里了。爬出去看他是谁，苹果，你能摸出青芽来了？一开始羊驼不想理他，掉头跑了。去追吧，去追求你的爱情吧，奔向爱情。然后羊驼开始放飞自我，故意摔倒在哈尔猪的怀里。开始了，开始了，开始了！哎呀，好了好了好了！我上前阻止，羊驼还装作不经意间踩了我一脚。你们好主动，你们去追 Happy 了。他跑，他追，他插翅难飞。哈尔猪太久没见到冰棍，一直抱着不肯撒手。冰棍，我想死你了，我好喜欢你。冰棍还主动投怀送抱，一直往哈尔猪身上靠。冰棍一脸享受。哈尔猪把冰棍按在地上摩擦。憋死了、啊、你俩！我说你干